很期待我们把这一本填满的时候。对。嗯，还有这个，这个呢，就是家里的餐具组，儿童餐具组。对，家里要有一个餐具组，在外面就要有一个方便的餐具组。你看这大小是不是差很多？这多适合带出门，多方便。Good morning， 又是崭新的一天。回到台湾的第二天，今天台湾天气也很棒哦。不过还是很想念东京的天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ody 的好朋友，我是 Dobby。今天呢，要来为大家介绍我们去日本买的战利品呢、哦。欢迎！耶！耶！今天要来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在日本买的战利品。耶、yeah, ！首先第一个就是我手上的这一只达菲熊，超可爱的达菲熊，而且它是一个手偶。因为我想要买这个的目的，其实是有一点点，因为小朋友在哭闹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就是必须要转移小朋友的注意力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想说，哎、欸。这个时候如果我手上有一只手偶是不是很可爱？我刚买的时候回来我就有跟他玩过， Cody 的那个注意力真的会被我分散，趁他在哭闹可能要肚子饿的时候，我就拿这个达菲跟他玩一下。 Hello Cody， Hello Cody， 然后他有可能觉得哎、欸，这个东西是什么，好新鲜，没有看过，然后他暂时忘记了他在哭闹这件事情，然后我就觉得哎、欸，这个还蛮有效的，感觉可以拿上车子，因为他在坐汽车座椅的时候比较容易哭闹，那如果有这个手偶的话，看一下他的状况会不会好一点。对呀、啊，就是可以拿手偶。嗨 ，Cody， 不要再哭了好不好哦？坐车就是要坐安全座椅，不可以乱跑哦。然后他就会比较安静。对。嗯，好，这是第一个。再来一个也是一只小 baby 的玩偶，然后他就是会这样。塑胶的声音，对，它会有那个塑胶袋的声音，就是因为听说小朋友好像很喜欢玩那个塑胶纸发出的声音，所以他们就是制作了这个玩偶就是这样，它也会有那个塑胶袋的声音、嗯，然后同时两只脚下面也是可以让 baby 咬的固齿器吗？嗯，固齿啊，对对对对，固齿器，这两个也是可以让 baby 咬的。再来介绍这个好了，这个。这个是很可爱的奶嘴链，因为其实 Cody 之前那个红色的奶嘴链，他现在已经进阶到除了咬奶嘴之外，他也会咬奶嘴链，所以变得那个奶嘴链也要天天消毒清洁，所以我们就再多买一个两个可以交替换这样用。而且这个是唐老鸭的，超可爱哟，超 cute。嗯，再来是它，这个呢是小朋友的牙刷，因为 Cody 他最近就是开始在咬了嘛，所以表示他有可能慢慢的那个他的牙齿要长出来了。如果喝奶的话，就是可以帮他稍微清洁一下口腔，他也以后好像比较不容易蛀牙。上面有那个软毛，拆给你们看，就是这个，上面有这个软毛，它这个其实是软软的，刚好可以顺便帮 Cody 按摩一下他的牙龈部位，这样好像可以舒缓他刷牙的不舒服的感觉，而且还有附盒子哦，很可爱。再来是这个。这个是料理剪刀，这个其实我之前在虾皮网站上面就已经有刷到了，然后我就刷到之后就觉得它太可爱了，它又是迪士尼系列，而且它还有附盒子。 Cody 开始要吃副食品了，就渐渐的需要用到一些料理剪刀的部分。这个我必须说，这是我唯一在阿卡奖看到跟虾皮网站上面看到一模一样的东西，其他都没有。对，原本我们已经先做好功课要买什么，就去的时候发现找不到，找不到，哎，怎么会这样呢？然后唯一找到的就是这个料理剪刀架，小衣架。想说以后衣服一定会越来越多，不会变少，所以他以后有自己的衣橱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些小衣架帮他吊他一些小外套啊、小大衣什么的，应该是很可爱的。这衣架超可爱的，真的。好，再来是这个，这个呢很好玩哦，锵锵。这个是打算给他外出用的餐具，他在外面的时候可以使用的餐具。那这个东西呢，是可以夹住他的餐巾的围兜兜，像这样子放在他的那个后面，然后把他的两边的那个围兜兜塞到里面，他就可以变成一个临时的围兜兜。就是因为他有复合纸，所以才必须要买的嘛，这样超可爱，携带超方便的。再来是这个，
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口水巾，这个是放在哪里？这是放在我们杯口上面。然后因为宝宝离这里很近，所以宝宝其实常常会去咬我们旁边的杯口的杯带，然后前面的杯带，旁边的杯带，所以就这两个呢可以各自锁在这个上面，它就可以去咬这个，所以只要换洗这个就好，就不用洗整个杯巾，这样就会相对方便非常多。那不可能只有一个嘛，所以还有另外一个，但另外一个还在洗。哦，再来是这个，哦，这个超可爱的。这是奇花系列，哎，这是奇花系列，最近一次就是他一岁，等到 Mody 周岁的时候就可以把这个拿出来用。它是一个吊饰，然后是可以拿来布置家里面的，有一个 Happy Birthday 的一个字样这样。对，好可爱，而且他一二三岁好像都有，他可以用到三岁，所以一年至少可以拿出来一次。耶，啊，他还有半年呢。哎，这里还有半年，好可爱！那半年马上可以用嘞，就是下个月半年，一岁、两岁、三岁都可以拿出来帮他庆祝，这个超可爱的。还有这个，这个是要给他做成长记录用的。那我们觉得太可爱了，就是可以帮他记录一些他成长的心路历程，然后上面照片啊什么都可以放在上面。是不是很可爱？然后当以后回来的话，就可以回味。哇，天哪，我当年是长这样子的，超 Q！ 很期待我们把这一本填满的时候。对。嗯，还有这个，噠噠，这个呢，就是家里的餐具组，儿童餐具组。对，家里要有一个餐具组，在外面就要有一个方便的餐具组。你看这大小是不是差很多？这多适合带出门，多方便好用。然后这个是在家里的餐具，这个呢是我们也用了很喜欢的，之前在日本先用网站买过来台湾的那个贝塔奶瓶，防胀气奶瓶。那我觉得它是真的蛮厉害的，自己使用下来的心得。因为以前 Cody 蛮难拍嗝的，可是用了它之后，我觉得 Cody 嗝变得非常好拍，不知道是不是也跟他渐渐长大有关系啦。但是你知道，可能安慰很大，所以就觉得它非常好用，所以我们就又再买了一个，因为它。渐渐的之后，如果不喝母奶的话，就要开始使用配方奶的话，我们就必须要再多一个奶瓶来用，所以我们就现在多买了一个 Ubi 起来。而且我们在日本买超便宜的，只是有一个缺点是它的选择，我们那天去看的时候选择蛮少的，只有这个花样。不过便宜就好了。重点是便宜。再来是它，它它它它，妈妈超爱的，给你们看，给你们看，给你们看，这个。这个是小小的保温罐吗？保温瓶，这个很棒哦。你看，它里面是这样。这个以后啊，他开始吃副食品，那我想说给他从稀饭开始吃起，然后从稀饭，然后小的食物，你就可以把它全部装在里面。那他的一餐就可以装在这里面，然后就可以带到外面去，就可以外食了，是不是非常的方便？而且它超可爱的。是小熊维尼的，没错。还有呢，就是可爱的衣服系列的，这件是高领的，虽然不知道台湾有没有机会穿到，因为它感觉蛮厚的。如果过年那个时段再冷一点的话，应该是穿得到。然后这件101中狗是不是很可爱？无敌可爱，超级可爱。再来换这个，锵锵。Winnie Pooh and the Tiger， 小熊维尼跟跳跳虎的，而且这件你们如果眼睛有力的话，就可以发现，其实我在日本已经当天买来，当天晚上就给它手洗，让它冷气吹干，隔天妈妈就让它穿了，因为真的是太可爱，就觉得迫不及待想要让 Cody 穿一下这么可爱的衣服，而且不是只有上衣而已哦，他还有跟他一起搭配的裤子。小裤子连屁股都是，屁股都有跳跳虎跟小熊维尼，真的是超可爱的。而且那天穿起来这是真的非常可爱哦。这套妈妈个人很爱，但是它是短袖啦，所以要趁这几天天气台湾还很热的时候赶快给它穿。这个是什么呢？日本的小浴衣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而且它上面是西瓜，刚好可以搭配口水巾。日本的小浴衣是不是超可爱？这个妈妈超爱的。那天刚好我们要回台湾，那天刚好在机场走走逛逛，我就突然间被一道光闪了一下，说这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在闪我？然后我就看到这个超可爱的浴衣。之后想说如果冷的话没有关系，
因为它里面也可以当那个内搭的长袖，我们就可以给它穿这个在里面，应该还是可以做造型的啦，我想。好，最后最后最后就是看可爱的小鞋鞋，可爱的小鞋鞋，可爱的小鞋鞋，还有这双，这双超可爱的，这双是 Disney 的，超可爱的。这些呢，就是我们去日本帮 Cody 买到的战利品。那当然，这些战利品呢，大部分都是在日本的阿卡奖买的。那只有少部分的东西，比如说这个娃娃，或者是鞋，对，几双鞋不是在阿卡奖买，其他大部分都是在阿卡奖买的。所以如果你们有去日本玩的话呢，我觉得你们也可以去阿卡奖找一下你们喜欢的东西哦。下次有机会的话。耶、yeah, ！我们再去买买东西，吃东西，买东西，吃东西，拜拜！明天见。太巧了，我来这边买面，居然遇到阿妈，超级巧的，阿妈也来这边吃面。因为阿嬤也就住在旁边，所以刚好遇到。